田野里，山林間的时令美味汇聚一锅，鲜味在舌尖肆意流轉。春天要吃春鮮，把春天吃進肚子裡的一個儀式感。比賽換上粉紅色舞裙，盛裝出席春天的餐桌舞會。咱們要把這個魚肉稍微醃一醃，讓它變成桃花的顏色。桃花流水不僅貴魚肥，桃花也肥了。快回家吃飯，今天的春日餐桌美如畫，學會了長哭朋友圈。哟，趙大叔，你看，上海的王阿姨在这里挖春笋，哎呦，北京的張姐，嘿，山上在那挖薺菜呢，哎呦，成都的娘娘，這吃的什麼春芽呀？你看最近好像就大家朋友圈發的都是那種春天的，對啊，因為春天已經到了。你看看，哎呦，這個食材擺的是真漂亮。這是我專門請一個朋友提前給我們家布置的，今天就一個目的，咱們把春天搬進廚房。你看看，我們今天現場。真的已經春意盎然了，對，我已經聞到了這種撲鼻的芬芳了。來，掌聲歡迎我這位神秘朋友，歡迎！大家好。今天這些全都是您幫我們設計的。對，今天我就是要把春天搬到我們的餐桌和餐盤上。來吧，我們這位廚房的設計師跟我們打一招呼。大家好，我是讓春天的餐桌和餐盤都變成小花園的曾彥彬。我們的老朋友曾彥彬是一位餐桌美學研究者。他將花藝、園藝、餐桌設計與陳列擺放等多種元素融為一體，將食物美學帶給更多人。5年前，他曾來到我們的廚房，為大家帶來一場秀色可餐的視覺盛宴。今天，他會用什麼美輪美奐的菜品刷爆朋友圈呢？歡迎！每次您來的時候，我覺得我們廚房的這個審美等級就往上拔一下。歡迎您四季常在。謝謝大飛。趙大廚，我們打一招呼。大家好，我是可以讓春天跳躍在餐盤上的趙鵬飛。歡迎。趙大廚呢，其實主要擅長的還是做一些個西式的麵點。對，也就是說，其實就是咱們日常吃的一些個糕點也罷，點心或者麵點，也可以有季節的因素在裡面。對，又要顏值，又要有味道，也要好。那彬姐今天帶來什麼菜？今天要做一個冬去春來飯，其實也是源自我們中國人不時不食的這個傳統。春天要吃春鮮，把春天吃進肚子裡這樣的一個儀式感。明白了，是一個既美。同時又能夠應時應季且養生的，還很簡單。好吧，那咱們開始。好啊。您跟我們說說您的這個構思唄，咱們在家裡廚房大家可以學，就是我們在吃菜之前呢，先讓它漂漂亮亮的在這兒待一會兒啊。對，我們的蔬菜呀、水果呀，其實都是非常好的裝飾品啊。就是它們不光是被吃掉，也是有顏值擔當的這麼個時刻。所以呢，大家在吃之前可以先欣賞一下它們的美。這個苔蘚上面呢，有今天我們要用的羊肚菌，有今天的主角春筍。春天的時候我們一定要吃的東西哈。讓我們先簡單的處理一下春筍。這個春筍我已經提前把外面都洗乾淨了，對着把它切一刀。您就這麼把您的作品吃掉了，一點都不可惜吧？你想想看，其實呢，在廚房當中，廚師對待食材就相當於一個畫家在對待自己的作品，就相當於我們一個菜農在看着自己的菜長大之後上餐桌的那種喜悅感。對，對。然後我們可以把下面的這個比較硬的地方給它去掉，前面的頭可以留得大一點，後面這樣把它切成段就好。這樣呢，它成熟時間會一致。對，在飯裡也比較均勻。今天其實我除了吃春鮮以外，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什麼？因為之前彬姐來過我們節目，然後呢，我經常會看您朋友圈，就是您朋友圈無論是發吃的，發任何一個東西，就會有一種你對它由衷的喜愛。所以今天其實我們這個整個餐桌的打扮，包括最後我們的成品，我覺得都是可以刷爆朋友圈的。對。接下來我們來處理這個羊肚菌，這個我已經洗過了哈，大家可以提前把它用鹽水泡一泡，然後把裡面都洗乾淨。那這個羊肚菌呢，我會把它对切一下。您說了這個叫冬去春來，什麼叫冬去？
這道菜裡面呢，也有一些冬天的食材，像這個鹹肉，還有臘腸，然後再配合我們主要的春筍、豌豆，還有羊肚菌，這樣呢就是冬去春來，有这麼一個很好的寓意。明白了，實際上在提醒我們自己，我們身體要跟隨着季節的轉變，既要把冬天的那些個存儲熱量的食材吃一點，但不要太多，同時更多的去迎接春鮮。對，是的，我們開火吧。這個鍋裡可以稍微放一點油，幾片鹹肉，鹹肉裡還會出很多的油，所以先把鹹肉煸一下。就是我們那個鑄鐵鍋，對吧？對，它類似於砂鍋，對不对？對，它可以。鑄鐵鍋燉一些東西，它的熟的特別好，特別均匀。哦，那您會用鑄鐵鍋做甜品？因為甜品就算了，因為在西式的烹調裡邊，其實拿鑄鐵鍋，我們一般燉一些紅酒混牛肉啊，它會促使這個食物更快的軟爛。哦。現在我們是充分利用鹹肉當中的這個油脂出來。對。其實鹹肉當中的這個油脂呢，不光是會讓食物變得更潤，還有一點非常重要，它經過了淺淺的發酵之後，它就是吹過那一陣風，它就會有更多的香氣出來。然後裡面加一點這個臘腸。我們現在下的叫做冬去。對。春還沒來。馬上就春來了。其實我一直在提倡大家做一個什麼樣的事情，當春天跟冬天有個交界的時候，一定要給自己非常有儀式感的吃一頓東西，做個運動，或者說我專門買一件漂亮衣服，提醒自己我要去迎接下一個季節，那是非常重要的。是的，當下感很重要。這是咱們切好的土豆。對，這個已經開始春天了。因為土豆也是春天新鮮的這種小土豆。開始加我們剛才的春來。然後把羊肚菌也放進去翻炒一下。因為春筍其實是有點澀的，一般咱們做其他菜的還要焯一下，但今天因為焯是因為油脂也可以包裹去它的苦澀，是吧？对，因為這個鮮筍非常新鮮，取的也比較嫩的部分，直接這樣炒也是可以的。而且我們剛才加了一點點油，然後剩下的油都用的是我們剛才鹹肉還有臘腸出來的那個油脂，這種油脂會更香。對，它是那種豬油的香味兒。好，我們把這些食材差不多炒一下之後，就可以把泡好的米放進来了。哦，這是什麼米啊？這就是大米，就是普通的大米，我們平時吃的大米就可以。要提前泡多久啊？泡30分鐘就可以了。這時候呢，我們加一點甜醬油。您這是在超市咱們可以直接買到的嗎？對，直接可以買到。把它攪拌均匀，然後加水。加水。夠了。剛剛沒過它。開的狀態，然後把它關小火，我們燜它30分鐘左右吧。那我們就等一會兒。你給我們介紹介紹，您現場這些都是怎麼做的？好的，包括這兒啊，因為咱們這個廚房特別大嘛，特別漂亮，都是原木的，所以呢多用了一些植物。那這些漂亮的東西呢，其實都是我們能吃的哈，所以我們可以把它叫做可以吃掉的餐桌布置。你看，有法香。有茴香、葡萄啊，就你感覺我要進到一個秘密花園了，這裡面全是春天的故事，對吧？對。而且好像您今天特別帶來了您的畫作。對，這是我畫的水彩畫。那這個呢，就是餐桌上的一捧花哈，然後呢，那個其實就是我的早餐一個角落，然後就把它畫下來了，很有這種日常感。得多麼的熱愛生活，得多麼的熱愛自己每天的一餐一飯，他才能夠對他的一個早餐有這麼細緻入微的觀察。對，無論工作跟生活有多忙，現在春天到了，我們把身體外面的羽絨服和身體裡面的那個棉襖都脫掉，輕鬆上陣，從一頓飯開始。大飛說的太好了。好的，來，我們看一看飯，然後是什麼時候加豌豆？我們還得把豌豆和韭菜稍微的炒一下。放一點油。其實韭菜跟豌豆呢，也是我們的春來。對，先來豌豆吧。好，再把韭菜也放进來，輕輕的炒一下就行，因為一會兒放在飯裡，它還會有熱氣，會讓它變得更熟一點。等一會兒飯差不多了，我們就把它倒進去。可以了，我們開蓋。好，我們看一看啊。哇，好香，很香，非常香。是滿屋飄香，不錯。然後我們把剛才炒好的這個豌豆和韭菜放在上面，
这个摆得很均匀、很匀称嘛。它就是有了上下层次感了。对呀。我们还可以加一点茴香，茴香的叶子挺有春天的这种感觉的。哇！然后我们再加一朵花儿，好刷爆朋友圈啊！我们让它和食材放在一起。哇，这样是不是很好看？什么叫刷爆朋友圈？快点，趁热先生手机刷一下。哦，咸肉、腊肉、笋，那种鲜甜，包括带一点点小小的小后味在里面。冬去春来其實是冬天用它夯實的臂膀拖着春天出來。如果沒有冬天的土地的沉積，就不會有這個春鮮冒芽。對，這個鮮味兒好像就是從裡面孕育出來的。它的味道的遞進感很強，不用額外的加鹽啊什麼的，因為它裡面已經足夠了。對，什麼叫遞進感？它可能先是咱們冬天的食材，這個臘肉啊、臘腸的香味兒，你先第一口先吃到是這個，然後越往後慢慢的咀嚼，它的味道可能是冬筍呀、洋豆菌的味道又都出來了，它遞進感很強。滿意嗎？我覺得非常滿意。你知道嗎？春天不減肥，夏天土上杯，是吧？因為你春天呢必須得讓自己開始控制飲食，然後我們從冬天的相對來說吃的熱量較高的食物，到春天呢開始做減法了，吃一些鮮。我們到了夏天的時候，曼妙的身姿，想想看那麼多漂亮的裙子，想想看那麼多沒有什麼衣服對可以穿。沒有，開玩笑。總之，我們以一個更輕盈的姿態，然後來迎接春天，再去迎接夏天。謝謝您。本節目由千和菱牌特級生抽冠名播出。千和菱牌特級生抽，配料乾淨，配料真乾淨。我做的這道像春日小花園一樣的冬去春來飯，是把代表冬天的臘肉、臘腸煸炒出油脂，再把春天鮮嫩的春筍和洋肚菌放入鍋中一起翻炒，加入泡好的大米，攪拌均勻後燜30分鐘，最後在燜好的飯上鋪上煸炒斷生的豌豆和韭菜，點綴一點茴香。在這裡，我給大家畫個重點，因為鹹肉、臘腸都是有一定鹹味的，所以不用額外加鹽了。然後接下來我們把時間要交給我們的鵬飛大廚了。好嘞，鵬飛給我們做什麼？今天我給你帶來一個桃花流水披薩。哎，聽着就很春天啊。對，這什麼叫做桃花流水啊？一會兒我做你就能看出來。它就是有名有實的。對，你又能看見有小花啊，也能看見有小綠苗啊。好的，春天。來，桃花流水。請問桃花在哪兒啊？桃花流水什麼肥呀？桂魚呀。對呀，今天咱們主要食材就是桂魚。今天是桃花流水，沒有桃花和流水，只有桂魚。咱們會把這個魚啊，到時候我做一個花的形狀。哦，明白了，類似於桃花。好的，來吧。好嘞，首先咱們先把魚剔出來。這條桂魚是挺肥，真的挺大。對，桂魚都肥了，管它有沒有桃花流水。咱們在家剔魚的時候，可以稍微的把表面的粘液給它擦一擦，可勁兒擦。對，他是一個烘焙師傅，做甜品的，刀工卻不錯。那都得全才。對，因為平常咱們也需要幫其他同事的忙。就你們紅案不夠的時候，中餐廚房喊你過去。對，這說明一個問題，做麵點的師傅呢，刀工也可以很不錯。對了，還得把魚皮稍微的去一去。哎，那你原來是專門學過紅案嗎？也沒有，不能這麼巧吧？因為我在家也做飯，在家裡我是主要做飯的那個人。咱們把魚片成薄片，片的時候呢，給它稍微的片長一點，因為到時候咱們還得捲花。用魚肉捲花嗎？對，其實在家這個魚骨頭剔剩下了，可以熬湯，也是特別鮮美。
好，咱们的魚片片完了，下一步桃花是什麼顏色呀？桃花是粉的，粉白。所以咱們要把這個魚肉稍微醃一醃，讓它變成桃花的顏色。所以咱們就用到什麼了？用到了咱們的紅菜頭。首先咱們拿一個破壁機，然後咱們再加一點水。因為紅菜頭是一年四季都有，但是只有春天的時候，它的甜味非常的濃。其實可以讓食材變紅的，像火龍果等等很多。為什麼您選的紅菜頭呢？因為紅菜頭的顏色比較正，火龍果呢，咱們也可以弄出紅色，但是它有點發紫。它醃出來的東西有點色深，跟咱們的桃花不太貼近。紅曲也不行啊，紅曲粉也不太好，因為它也是深色的。現在咱們呢又是应季的紅菜頭，它在春天又特別的甜，所以咱們選用的紅菜頭。明白了，它既能照顧色彩的粉亮，同時能照顧口味的甜。大家想想看，如果我們在想桃花有味道的話，大概覺得就是微微的甜的。是的。对，這個汁兒就煨得差不多了。首先咱們取一點顏色。雖然說咱們可以用一些食用的色素，但是我覺得春天了嘛，咱們還是用一些天然的東西來代替咱們平常用的食用色素，對大家的感官也好啊，吃起來對身體啊都是很好的。然後呢，咱們把魚肉放進冰箱裡，咱們醃它10分到20分鐘。来，第二步咱們就要和面了。來，咱們先倒一部分高筋粉，再來一部分低筋粉，大概6克鹽，3克酵母吧。然後還有咱們的橄欖油，在披薩裡，橄欖油其實起到一個讓它把披薩底兒變得更脆。然後水，你不知道咱們中餐的師傅在和面的時候，那水是一點一點加嗎？您這一下加這麼多，因為那個披薩面要稍微的軟一點。咱們這個披薩面呀，要中間醒發一個40分鐘，40分鐘以後呢，咱們還會再繼續揉它，直到它最後揉到表面都光了，繼續再醒發它40分鐘，讓它充分的水分與面團融合。咱們還要再繼續像這樣，還得再揉它，慢慢顏色就深了，有點像水彩畫，對，是吧？需要暈染的過程。行。而且大家注意一個要點，就是咱們要這樣去揉它，一圈一圈的。對，一圈一圈往上走，走到是讓它有面筋，对，讓它有面筋，走到你覺得都不動了，好，咱們放在這兒，蓋上蓋兒，咱們再醒發一個30分鐘。我們是3醒3發。對。那咱們今天呢就不等了，有沒有提前準備好的？有。好。這就是咱們最終對，這是咱們最終發好的，有一個小竅門吧，小要點吧。咱們這個面和好以後，最好在冰箱裡邊冷藏個24小時，是一個低溫醒發的狀態。低溫醒發，咱們就相當於讓這個面有一個更多的水解的過程，它面筋的筋度會更好、更韌。但是如果說你着急，其實也可以，比如說坐在溫水上，快速直接發到。對，沒問題。這個咱們現在在這兒先晾一小會兒，因為面太涼了。哇，您這個弄得不平也不圓，這個很圓呀。啊，這個很圓呀。圓嗎？很圓。很圓，真的很圓。反正比案板稍微圓了點。接下來咱們要做奶油白汁的一個部分，咱們加入50克黃油，咱們只需要讓它融化就好。我們接下來做這個奶油白汁兒，或叫奶油白醬。對，然後呢也要用到面粉。对，50克的黄油的話，咱們加40克的面粉，咱們把它炒到一個把油跟面都吸收了就可以了。已經這個狀態，咱們加入牛奶，一定是涼牛奶。涼牛奶，咱們在它加熱的過程中，它會使這個面粉慢慢的變熟。如果是熱牛奶的話，它瞬間它就稠了。疙瘩湯。对，一是疙瘩湯，二是它的味道沒有慢慢的釋放出來。咱們加入牛奶以後就開成小火，也是滿滿的細節啊。对，然後就注意就是要一直攪，不要讓它糊底。好，咱們把它煮成能往下流的狀態，基本上就好了。然後咱們關火，趁熱呢，咱們需要給它來一個調味兒，咱們放一點點鹽，然後還有黑胡椒。來，咱們這個醬就好了。好，咱們的面溫現在也已經接近於室溫了，就直接放烤味儿，很軟啊。对，很誘人啊。
一種抹奶油蛋糕的感觉。铺满一层底下的白汁儿，然后咱们现在还需要用到什么呀？用到马苏里拉。咱们今天的马苏里拉呢，用的是一个鲜的马苏里拉，去微干的它的香味儿更加的浓郁。我喜欢吃这种湿的马苏里拉汁。对，看着料好足。我觉得两位做的菜有共同特点，第一个就是蛋白质和脂肪是够的，但是同时不油腻，对，这点很重要啊。咱们这样以后，咱们就把它放到烤箱里面，230度，先烤一个7分钟左右。接下来咱们要看一看咱们腌好的鱼，直接从白肉变成红肉了。咱们要把它卷成花儿啊，卷成玫瑰吗？对呀，搭在一上边，咱们卷出来，这就是一朵花儿。哇，好看好看。然后咱们把它固定上，因为一会儿咱们还要去燙一下它，省得它散了。全是工艺呀。桃花流水不仅桂鱼肥，桃花也肥了。对。接下来咱们要烩一下咱们的鱼，咱们给它稍微的定一下形，让它断一下生。烫完它以后，它的花的形状基本上就定了。咱们再放里边时候，它不容易塌。那咱往里边点一点奶油，哇，让它稍微的有一点奶香味儿。好，现在开了，咱们开始关小火。这么去燙它？对，咱们给它烫熟了，烫断生了就可以。哦。因为鱼肉嘛，特别的好熟。你看，基本上它已经定型了。你看它已经很容易能拿起来了就可以了。咱们把它晾凉了备用。好，咱们现在去看炉里看一眼披萨，应该差不多熟了，半熟了。哇，好漂亮啊！还真是桃花的颜色。现在咱们的披萨就算是半熟了。咱们要把咱们做好的鱼肉放在上面。对。咱们放在烤箱里，再继續烤3到5分鐘。好。哇，好漂亮！哇，这个颜色真的是桃花。我觉得女生是无法抗拒的。对，咱们现在要用到呢，装飾一下稍微的，讓它更貼近於春天。用到了咱們的芝麻菜。填空就可以了，擦帕瑪森，靈魂交給你。風一吹，桃花好浪漫的感覺。我有一種什麼樣的感覺在吃這個？我們想象的桃花的味道是什麼？它可能是一種淡淡的甜，對，淡淡的香。但是我們今天這個是在鮮味之外多了一些汁水，多了一些個鹹鮮。對，春天好像就是這麼一個，在味蕾冬天持續疲乏的狀態之下，需要一些新鮮的食物點醒我們。無論是裡面的用桂魚做的桃花，還是剛才芝士給我們帶來那種飽腹感。我覺得這道菜就比較貼合於現在，因為它既有了魚肉的鮮，又有了芝士的鹹，最後加一些芝麻菜是一靈魂，融合在一起，非常有春天的感覺。而且口感是非常軟嫩，就是那種春天柔柔的那種感覺，非常舒服。你看，有的人的春天呢是在挖筍，有的人的春天呢是在挖野菜，有的人春天呢可能在爬山，但是我們家的春天就藏在廚房的這個春日小花園當中，對，享受春天，觸摸春天，我們細嗅春天，並且品嘗春天。謝謝，謝謝兩位。本節目由千和零牌特級生抽冠名播出，千和零牌特級生抽，配料乾淨，配料真乾淨。我做的這道朋友圈必定出圈的桃花流水披薩，是把春天肥美的桂魚片片後，用紅菜頭汁染色，再用紅菜頭汁和麵粉、酵母、橄欖油做一個粉色的披薩餅底，上面塗上白醬和鮮馬蘇里拉奶酪，烤至7分鐘。將染色後的魚片捲成花的形狀後汆燙定型，放到披薩上再次烤至5分鐘。出爐後點綴上芝麻菜，擦上帕瑪森奶酪就做好了。在這裡給大家畫個重點，做白醬的時候啊，一定要加冰牛奶，這樣不會有麵疙瘩，並且奶的香氣會慢慢的釋放出來，味道更加香濃。我給大家說一個不成熟的我對您這個作品的理解。咱們打底的是這個苔蘚，然後呢，我可以把一些食材上面，好，那剛剛長
出來的。然後呢，為了讓它有一些縱深的空間呢，我會零散的放一些個可食用的小花兒。再為了讓它顯得更加的這個有層次，再有一些立起來的食材，高一些的食材，就像刚长出来一樣。大飞的这个解釋簡直是直接讓我升華了。其實就是我們吃的這些蔬菜水果，讓它像它本來的樣子，對於我們吃飯的這種儀式感會更強烈一點。